现在教这款是哆啦 A 梦正版授权的一个扮家家酒系列的玩具哦。那它这属于一个冰箱系列组哦。它这都是一些道具啦，什么奶昔啦、罐头、牛奶啦、泡面啦，好这个一些简单的道具。那它重点摆在这一台小冰箱，好这一台要装电池有音效哈。那电池在后面2颗3号电池哈，这自行采购。好，那小朋友就开始扮家家酒啦，他就可以冰他想要的东西哈。那我们常说那个扮家家酒这个动作哦，在大人眼里看起来好像很无聊，可是，在小朋友一个成长过程中是蛮重要的元素哈。他模仿大人，好，所以会产生一系列的一些扮家家酒的小物，因为大人的东西他们没有办法去接触嘛，哦，他也不可能真的去开冰箱啊，开冰箱要被骂，好，所以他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玩一些扮家家酒的东西哦，所以这一些小东西是对小朋友是蛮重要的哦。好，我们要开始来介绍哈。那这台冰箱装完电池之后打开呢，哦，就一个欢迎的音乐这样子，啊，然后可以把它东西冰进去这样，啊，好，这个下层抽屉也可以开哈，啊，关起来，哦，那冰箱就关起来了，好，再打开，哦，就是这么简易的一个扮家家酒模型玩具哦，小朋友可以玩很久哈。好，那其他东西哦，还有蛋糕啊什么的，这就是哆啦 A 梦它这个授权系列出的一个扮家家酒小冰箱系列。